当你 record 的时候 ，always 第一步一定要 check 这个 sound 它这个 input， 看是不是选择 H series 这个就是我们 Zoom HEN 的这个 input， 然后回到我这个录制的ScreenFlow 的软件上也要 check 一下怎么 check。它这个 sound system 是HEN 是支持 TRS 的 mic 的接口，但是它这个博雅的这款带电池的这款头是 TRS 的。只要联系客服说我要支持 TRS 的系统，他们就会知道让你去买哪一款。我买的就是这个带电池99块钱这一款，然后调到 camera 模式的话，连接这一个看到它这个 Zoom 上的进度条在走就是 OK 的，然后还可以同时插入你的监听耳机，甩出来另一根USB 的接口，就是可以直接连到 Mac 上。当你连接把这个 Mac 和这个 HEN link 的起来开机以后，它会让你选一些设置连接 PC 呀，然后电脑系统啊 Mac 什么的，就按一个进来就 OK 了，就可以连得上了。我换这一套系统是因为之前的那个 Rode 的 camera 的那款好像是带个应该是相机专用的一个指向型的麦克风，我觉得那个麦克风音质可能不知道是连接线的问题还是什么问题，就是音质变得不太好了，所以我就是换了一个这个，因为同时这个东西HEN 是 multi-purpose 的，我是在闲鱼上淘的，闲鱼真的是可以淘的很心仪的东西。这个东西我在闲鱼上好像我也是听那个少数派报告那个婉莹啊，他说一般做 podcast 就是还是建议用这个录音笔，因为用电脑录的话是随时会崩塌的，他就用电脑录时候就是软件会崩的状态，所以还是有一个专门 dedicate 的一个器材专门收集这些声音还是比较重要的，既可以用作就是直接因为它有是5号电池嘛，直接连这个领夹麦就可以说，然后同时你不连领夹麦，用它上面这个收音的这个2个麦也可以，但是你就是不可以乱搓乱碰这个机器，不然会有噪音产生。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用途，直接用，然后还可以用作 Mac 的声卡，一旦那个地方插 Mac 的地方有插孔的话，它就会 overwrite 上面那个它自带的这个大的麦克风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第二点，为什么要选择这个东西？第三点呢，就是它这个东西，而且还可以用一个连接线连在相机顶上，作为相机的一个收音的一个声卡，所以这一个东西就可以这个 multi-purpose 的用。这是我最喜欢这样，我最喜欢买这种拓展性、应用场景非常多的这么一个声音设备。一般我用的时候，我会把它架在一个小小的，应该是幽兰子的一个小的三脚架上，这样就不会经常去碰，因为经常去碰就会有声音。那养成职业病，录 podcast 的时候，尽量要离这个麦近一点。我只是录了1期，我都觉得我说话可能会有回音产生，尽量在录之前可以做到养成好的习惯，这样比录之后要去 fix 它要好太多。还有就是这些器材，我突然想不起来了。当你 record 的时候 ，always 第一步一定要 check 这个 sound 它这个 input， 看是不是选择 H series 这个就是我们Zoom HEN 的这个 input， 然后回到我这个录制的ScreenFlow 的软件上也要 check 一下，怎么 check 呢？就是这样 new 一个，看这个是不是 audio。是同时可以像我做这种教程类的，同时可以用这个 Mac 上的摄像头，然后选择你的源头，一定要选这个 H series 的，这样就可以收进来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系统经过就是后期 Final Cut Pro， 我是用 Final Cut Pro 来 edit， 就是这个声音，用那个调一下 EQ 啊，调一下 compressor 啊，声音非常的怎么说高质量，很丝滑。下一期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podcast 这个连2个麦克风是怎么样搞出来的。如果想了解一下的话 stay tuned。还有我这个是这一套 podcast 各个渠道，喜马拉雅呀、小宇宙啊，是怎么通过这个 RSS 给他们都 link 起来的。